经昨天挑了。对啊。挑了半天才挑上那只小的。反正我今天就撂告我一顿了。好小。你就来钓小鱼吧。我都学到你那一招了。我就把钓小鱼的绝技过给你了。然后以后我就钓大鱼。哦，双飞双飞，这么厉害！半条了，我钓了几十条了，如果算条的。有几十条了哦，这里哦。好了好了，又是双飞，钓得那么过瘾。看，双飞双飞的来哦。我都不想钓了小鱼。哎呀，钓鱼先从小鱼钓起嘛，对吧？我现在我都被小鱼虐得够惨了，你还叫我钓小鱼？都是正口。哎呀，这条好肥的。来来，放你妹的。哇，这条肥。哇，这条鱼漂亮啊！正口，真的是正口，这个很正。新手上路。我可以出师了没有？出师了。这个鱼，我也不知道这个叫什么鱼，有点像大眼。你帮我抓鱼就够了。好啊。你反正等一下，我大鱼来了我就钓大鱼。对啊，反正你那里也还没响铃铛。我一响铃铛就是大雾，你钓的半桶不够我一条，信不信？这个放面粉来油炸好吃哦。嗯，香煎油炸都很好吃。哎呦，这一回都三条了。三条小六，你还说你看，真的一串了。哎呀，钓了。还有一条呢？还有一条在上面。你以为一钩三飞的？单手怎么好摘？嗯，他自己都掉到桶子里面去了。快点桶里来。哎，没什么肥料了。而且还是丢的远，比较大一条一点啊。对啊。三条，一串。大鱼没钓到，小鱼在钓，一串一串的。双飞，这是肥很多。嗯，钓了一条了，终于钓了。甩到上百米了，终于钓了条大条了。